Free Uncle 玩的评一波30耶！大家好，我是怪叔，今天来开点货。今天的货就是乐高超级马里奥抽出了第5季全8种角色。这一次的角色变成了8个，之前都是10个，这真的和常规的抽出的一个尿性啊！角色越做越少，但是目前常规的没涨价，可能因为包装的原因。但是 Mario， 你换个纸盒居然涨价，你这纸盒又环保又能回收，不是应该更便宜一点吗？更便宜一点，便宜，而且换成纸盒之后你没办法摸。但是商家还是很牛逼的，找出了装盒的顺序，但是国家不同，它装盒的顺序也就不同，所以这个不能保证你按照开盒之后的顺序拿到的角色就是你想要的，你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商家怎么办？商家告诉你，呸，喷口水，你太年轻了，称重量，天哪，你这个脑壳太大了，这些人真的有钱能使鬼推磨呀！你们这鬼太精明了，真的太精明了。你们如果把这些聪明才智用到科学上，那不是很好的事情吗？那么为什么 Mario 这个抽乐和套装还在出？是因为它非常受欢迎。那为什么 Mario 本身和它衍生出来的周边游戏都还是那么持续的受欢迎？我们来捋一捋，也算是一个回顾，当然也有知识点在里面，所以笔准备好，要用 One Piece 的笔。首先要讲到 Mario 的出现，之前有讲过，它的出现是在一堆那种反复通关的游戏当中诞生的。而这些反复通关的游戏里面最出名的就是吃豆人，反反复复。Mario 的出现是在大金刚的这个游戏里面，而这个游戏就有了关卡的概念，有了所谓的剧情，还有一些动作，就是那个经典的跳跃。首先这个大金刚的诞生就打开了这个市场，打响了头炮。然后超级马里奥兄弟的发行真的让横版游戏变得非常的有趣，除了你可以获得更高的分数，还可以通过跳跃踩踏敌人来干掉敌人，还有道具的出现让你获得额外的能力和命，而且关卡就更多，还甚至有一些需要解密的关卡，比如说4-4，如果没记错的话。而后期的作品就延续了这个跳跃和道具，开发出更多的怪和更多的地图。接着一个革命性的游戏超级马里奥 N64 超级马里奥 N64 发行了。发行了这个游戏完全就是业界的标杆呐，对很多 3D 游戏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只是当时 N64 这个主机在国内是不普及的，包括像 GBA、NDS、Wii、Wii U 等在国内都不是那么的普及，所以很多玩家其实没有玩过这款游戏。但是 Switch 上面有了这个3合1，大家可以去体验一下当时是多么跨时代的产品。但从现在的眼光来看，这款游戏更适合像我们这样的中老年玩家。超级马里奥64之后还有银河，把这个维度和空间拉的就更大了。说实话，我打起来有点晕，但是对颈椎特别好，因为然后新超级马里奥兄弟把之前所有横版全综合在一起，加上更多新元素，所以有了更多新玩法，更多新道具，更多新场景等等，而且它可以让所有玩家立刻就上手，不管你有没有游戏基础，拿到我就能上手。最大的新鲜感是每关都不一样，同时最多可以4个人一起玩，那个真的天翻地覆，无选甩的。接着更爆炸的马里奥制造发行，这个把全世界的玩家和直播都带动了。接着 3D 世界把新超级马里奥兄弟变成立体，加入更多人物属性，然后超级马里奥奥德赛就是扔帽子吸过去。以前有一个叫波比猴还是什么，当时在 PSP 上面我玩过，也是类似帽子这种扣个东西然后把对方的属性吸过来。这个创意不新鲜，但是它的地图超级大，秘密非常多，更多的100%收集。用我朋友的一句话说，就是当你打游戏你觉得 OK 这是通关的最后一关的时候，你才完成第一个地图，然后慢慢的你觉得玩超级马里奥就像是在逛迪士尼乐园，分主题分区域去玩，所以这些所有的机制和玩法都让玩家感觉到了新鲜和冒险的乐趣。当然游戏里面的各种惊喜也让人欲罢不能啊，根本停不下来，特别是一些彩蛋。而乐高超级马里奥抽乐里面的角色就是这些新鲜感的角色。终于绕回来了，好险，终于绕回来了。游戏让大家欲罢不能，那抽乐也是一样的呀。我手里这套第5季是在淘宝上面320包邮，
整整齐齐、舒爽。而这个老板也贴心的用数字贴标明了他的序号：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5，哈哈，整齐点不行吗？1、2、3、4，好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那么废话讲完 ，Let's do it！ 看到这是它正面有红色耀西、小头兔、锤子龟、蓝色的黑虎、Toady、紫蘑菇、Baby 耀西和飞天柠檬，一共8个。背面、上面，底部已经有一些环保的说明了。我觉得如果从这个地方开的话，应该不用去撕胶或切到胶，但是我觉得不靠谱，还是用刀。说明书正面8个角色，背面拼装。我发现个问题 ，Baby 耀西应该是第1个，但这儿排第2，这上面它又排的是第1，所以这2个顺序不一样。这个底板拼装一定要按照这样的正面的 logo 顺序才算。有段时间我特别执着于这个积木的方向，一定要这样和那样，而我觉得真的有点过分的太转拐了。这个树有3条缝，在上面装花的话，我会把这个花相对正一些，然后把第一个花瓣对准树叶的中间那条缝，然后树叶的旁边2条缝正好对着花瓣的缝。哎呀，这个小场景还可以。Baby 耀西，我刚才剪视频的时候发现一个很诡异的事情。然后我发现有他们8个角色的图顺序都不一样，我知道我在装拐。像这种水口，我们尽量把它藏起来，所以我的选择是往下，尽量遮住。哎，这个竹名字还好看。这里有个水口，应该往下才能遮住，但是这个图案它要横着装。哎呦我，锤子龟，中间有点没对，中翻了，嘿嘿，这2个鼻孔是一样的，只是位置不一样。Toady， 这个印刷还原，小尾巴。当你随意拼装，却发现这个 logo 顺序如此整齐，那么这个透明件一定要拼整齐。多么美好的一天啊！飞天泥门，红色耀西，紫蘑菇的身体是印刷件，没有蘑菇，你这个头就有点儿。像这种有2层花瓣的，下面1层和上面1层，我一定会这样有交叉、有错落，这样才有层次。层次。紫蘑菇，下一个。如果说明书上的裂口是这样，那我就会拼成这样。嘿，包括这个小件啊，这个年轮上的分叉差一点就可以平分那块积木，所以不要看。这几个小件调整起来有点费劲，所以用起件器压一下，整齐。蓝色的黑虎，
这个印刷件下面有水口，那么我们去调整其他的。调整了之后，那就光滑舒爽多了。这个脸有点小讨厌。小偷兔，baby 耀西变气球吃东西的时候还是很爽的，特别是吃到一些隐藏的东西。锤子龟以前打他压力特别大，但现在觉得他就是个扔抛物线的仔。Toady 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又见过，好像又没见过。资料显示，他的出现是在《超级马里奥世界2》的耀西岛，飞天狸猫出现在往上的地图，所以它有这个树藤的一个设计，走2步往下飞，走2步往下飞，看似炮灰，但经常会被它弄死。红色耀西，不管什么颜色的耀西，它都是无敌的存在，但是它也会弄死你，那就是你把它搞丢，然后去追它的路上，你就会死。紫蘑菇奇诺比奥之前只是情节人物，现在可以操控，而队长还有了自己的游戏，很好玩，期待第2部。蓝色黑虎属于炮灰型的角色，但是它除了红色、蓝色，好像还有其他颜色，所以乐高可以考虑出个套装。小偷兔就是大家说的偷电兔，是一个让人又爱又恨的角色。爱是因为它随机出现，抓到它有奖励，虽然这些奖励我们都有；恨是因为长期追不到它，不停的死，死到最后你没办法独挡它就不在了。所以我一旦发现它，我管他妈的不从了，我就想抓它，就是想抓它。乐高超级马里奥抽抽乐第5季8个角色全都在这儿了，虽然这一季它的数量少了，但是整体我是很喜欢，因为里面有几个角色我很喜欢，所以不管怎么说，这一套我一定要给。如果没有了梦想，我会怎样？像个废物一样死在这路上。既然已迷失了方向，那就迎风狂奔乱撞，就算是人嘲笑我傻逼模样，那又怎样？怎样？我不要死在路上，那又怎样？来吧，看看加上 Mario 的效果会怎样。先开机。哇塞，可爱呀、这效果赞呐！锤子龟踩龟壳，怎么没金币呢？游戏里面要踩这么多次吗？算了，来个完整版。我现在发现我这个火的纹路和说明书有点不一样，我要调整一下。对啊，这样就一样了，这样就爽了。Toady踩屁股，这个就是正常的音效，正常的。飞天狸猫踩尾巴。尾巴要调正，哦耶！耀西，哇，还是好可爱，嘿嘿嘿，再来一次。不一样，再一次，又不一样，来看一下有多少个，不一样。好了，就这些了。紫蘑菇，为什么是耀西呢？耀西不走吗？还是耀西？难道说我踩了耀西就是我骑上他了吗？真的耶！这是 bug， 重启。OK， 对了，这样就对了吧？耀西走了，被我骑掉了。黑虎，这个也是常规的。小兔兔，踩一下，换一面。这个效果，再来一个，来个飞，嘟。这个效果太好了，再一次。钱。又是富贵角，造起来！再来一把。
我死狗，现在不讨厌你了，给你个赞。这头加上了 Mario， 我太惊喜了。爽过之后就应该收拾干净。把说明书签了。哎，怎么大这么多？大这么多，我怎么夹起来？哎，就叠回去了。然后按照顺序这样来叠，那正面和背面就能合成他们8个的图。然后装回袋子里面。好了，去吧，去你的，又让你赚我钱了。其他的零件也收好，收好，钱呐，这就是钱呐。感谢各位亲收看本次的玩的皮波的我票据下期马里奥1，就是超级马里奥，超级角色参加倒数，老板告诉你。太精灵了 ，Mario 发行就，但是6世之后，所以好险，终于绕回第5季，真正也在贴心